我们现在看到嘉义县的阿里山乡，今天下午有游客从木栈道上面摔下来，伤势严重，送医抢救还是宣告不治。当时有五名的游客行走在山美村福美吊桥附近的一处木栈道，结果木栈道突然断掉了，五个人因此摔了下来受伤，其中76岁的廖姓妇人伤势最为严重，当场失去了呼吸心跳，送到医院抢救无效。另外4名游客也有肢体的擦挫伤、骨折等等的状况，所幸意识都清楚，紧急分送到了嘉义的基督教医院、圣马尔定的医院救治。至于事发的详情及责任的归属，还是有待调查厘清。